欢迎收听《罗盘镇邪录》第1章老宅异响，铜盘沾血，由硕书匠演说。三伏天的青牛镇被暑气裹得密不透风，镇口老槐树的叶子粘成卷，柏油路泛着油光，踩上去能粘住鞋底。陈凡守着自家陈记5金的柜台，指尖无意识摩挲着爷爷留下的那把老袍子。3天前，镇东头的木匠陈老爷子在晒谷场的竹椅上凄然长逝，临终前枯瘦的手还死死攥着个巴掌大的乌木盒，指节泛白。这木盒是爷爷晚年的宝贝，从不许旁人碰，如今成了他留下的唯一谜团。陈凡还愣着，你爷爷的后事清单我列好了。苏清瑶的声音穿透热浪，他拎着印着县医院标志的医药箱站在店门口，高束的马尾沾着细碎汗珠，白 T 恤领口被汗如湿，却依旧脊背挺直。作为刚结束实习的临床医学高材生，他比陈凡更沉得住气。快步走到柜台前，掏出叠好的便签纸。我爷爷今早弥留时攥着我手腕说，陈老根的木盒得让青瑶陪樊娃去取，那是手脉的根，他和你爷爷年轻时拜过把子，这话绝不会乱讲。两人交情深厚，两家老爷子更是过命兄弟。陈凡因爷爷骤逝魂不守舍，连老宅都没敢进，苏清瑶的话成了他踏入老宅的契机。推开爬满爬山虎的朱漆大门，灰尘簌簌落下。堂屋8仙桌上，那只巴掌大的木盒孤零零摆在中央，附着蛛网，却毫发无损。陈凡用袖口擦去木盒表面的灰，盒身侧面刻着的北斗七星纹突然亮起微光，咔嗒一声自动弹开，里面铺着暗红色绒布，一枚巴掌大的铜罗盘静静躺着，盘面刻着细密的28星宿刻度，中央指针绣成了铁红色，纹丝不动。旁侧压着半本线装青乌密钥，纸页脆得像枯叶，首页提着陈氏守脉人亲传的小字。这是风水罗盘。苏清瑶好奇地伸出指尖轻触铜盘，突然像触电般缩回手，小臂泛起一层鸡皮疙瘩。好冰，不是常温的凉，是钻骨头缝的阴寒，像摸在寒冬的冰棱上。他刚说完，铜盘中央的绣指针竟极轻微地颤了一下，针尖指向他的手腕。这反常的触感与异动，成了后续异状的第一个明确伏笔。收拾到西厢房时，夕阳把窗棂拉得老长。苏清瑶刚弯腰擦完8仙桌，突然眼前一黑，直挺挺向后倒去。陈凡眼疾手快扶住他，只觉他浑身像裹着冰袋，手腕却烫得惊人。他摸出爷爷留下的旧体温计，甩了甩，塞进他腋下。5分钟后，看读数时，倒吸一口凉气，39.8摄氏度。39.8摄氏度。镇卫生所的老周医生背着药箱赶来，听诊器听了3遍，又抽了血化验，最后皱着眉把化验单拍在桌上。白细胞和 C 反应蛋白都正常，不是细菌，也不是病毒感染，退烧药打了也没用，这体温邪门得很。苏清瑶昏昏沉沉中反复一语：黑影子拉我，好冷，钻骨头。每说一次，陈凡口袋里的罗盘就轻微震动一次。王胖子的大嗓门突然从院门口炸开：凡哥，青瑶姐咋样了？他拎着2袋退烧药狂奔进来，圆脸上满是焦急。上周他开货车翻进沟里，是陈凡和苏清瑶轮流照顾了他3天。喘匀气后，他突然压低声音凑到陈凡耳边：昨晚后半夜我送菜去县城，路过你家老宅，听见东厢房里有吱呀吱呀的拉锯声，跟陈爷爷生前干活的动静一模一样。可那宅子不是锁着吗？爷爷走后，陈凡亲手锁了老宅大门，钥匙还挂在自己腰间。
这消息像惊雷炸在陈凡心头。苏清瑶触罗盘后发病，老宅出现诡异声响，两者必然有关联。他抓起桌上的罗盘，走去老宅，青瑶的病根源肯定在那儿。半夜的老宅被月光浸得发白，爬满爬山虎的墙面上，枝叶影子扭曲成鬼怪模样。推门时，门轴发出吱呀的哀鸣，灰尘裹着霉味扑面而来。陈凡点燃带来的防风蜡烛，火苗刚稳定，东厢房就传来清晰的拉锯声，节奏与力度和爷爷年轻时做八仙桌的手法分毫不差。王胖子吓得攥住陈凡的胳膊，指节发白。凡哥，这也太邪门了！陈凡我强压下心头的发毛，抬脚踹开东厢房的门，蜡烛扑的熄灭，黑暗中能清晰听见刨子刨木的沙沙声。他猛地摁亮打火机，火光中木工台前空无一人，只有一把老刨子斜插在木坯上，刨花还在微微颤动。更惊悚的是，墙上那面老铜镜里映出个没有五官的黑影，正蹲在木工台前干活。陈凡抄起门边的桃木枝砸向镜子，镜面碎裂的瞬间，口袋里的罗盘突然剧烈震动，锈死的指针逆时针转了半圈，针尖死死盯向东厢房的地面。线索至此串联，苏清瑶触罗盘后昏迷，老宅出现爷爷生前的木工声，罗盘异常转动，所有异状均围绕罗盘斗老宅展开，指向明确的超自然威胁。苏清瑶的体温持续攀升到40摄氏度，嘴唇烧得脱皮。陈凡揣着罗盘直奔镇西的李记纸扎铺。这铺子表面卖纸人纸马，实则李老头是青牛镇唯一懂风水的老人，爷爷生前常和他下棋。纸扎铺里飘着檀香，李老头正用朱砂画符，见陈凡进门，眼皮都没抬。你爷爷把镇煞罗盘传给你了。他接过罗盘，枯瘦的手指摩挲着盘面的星宿纹，突然把烟锅往桌角一磕。这是北斗镇煞盘，沾了重阴煞才会指针倒转，看这纹路是被人下了缠魂局。他凑近陈凡，压低声音，用至亲之人的八字、头发、指甲灰埋在宅中煞位，吸其阳气续命，此法阴毒得很。昨天张老栓还来问我要缠魂符的画法，那老东西跟你家征宅基地快20年了，去年他儿子瘫了，指不定是想歪招。陈凡怒火中烧，与赶来支援的王胖子直奔张老头家，果然在窗台红布包中找到苏清瑶的头发。张老头摊跪认罪，是个黑衣人教我的，说只会让人发烧，不会出人命。线索指向神秘黑衣人，为后续反派线埋下伏笔。带着李老头给的镇煞符，陈凡和王胖子赶回老宅破局。王胖子急着救人，抓起符就往堂屋梁柱上贴，刚粘牢，符纸就滋了，冒起黑烟。堂屋地面的镜子碎片突然聚合，凝成个半人高的黑影，发出指甲抓挠木板的刺耳声响。贴反了，符头要朝煞位。陈凡刚喊出声，就被门槛绊倒，手里的桃木枝划破掌心，鲜血滴在罗盘中心的北斗纹上。刹那间，铜盘爆发出刺眼的金光，锈死的指针疯狂转动，半本青乌密要从口袋里掉出，纸页自动翻动。巡禅魂局镇眼法的文字像活过来般钻进陈凡脑海。他清晰地看到堂屋八仙桌正下方藏着团浓郁的黑气。撬开地砖，陶罐内的头发、指甲灰与苏清瑶八字黄纸赫然在目。陈凡摔碎陶罐，黄纸自燃，黑气消散。罗盘指针停向正北，轻微震动，破局逻辑闭环。缠魂局的阵眼，施术人破局关键，
罗盘虚血亲激活，均明确落地。陶罐碎裂的瞬间，陈凡的手机突然响起，是镇卫生所的老周医生。陈凡，苏清瑶退烧了，醒过来就说手腕疼。陈凡赶到卫生所时，苏清瑶正举着手腕发呆，他白皙的手腕内侧浮现出个淡红色的印记，形状竟与罗盘中心的北斗第7星瑶光纹严丝合缝。更奇的是，当陈凡把罗盘凑过去，印记与盘面纹路精准重合，发出细碎的金光。返回老宅收拾罗盘时，陈凡发现乌木盒底部有个暗格，里面藏着本牛皮封面的日记，最后一页是爷爷3天前写的，字迹因手抖而潦草。青牛镇为龙脉之脉，吾与苏敬山、苏清瑶爷爷为守脉人，青乌密药缺一不可。罗盘虚血亲之血激活，锁龙沟藏着师兄遗骨，亦藏守脉人之命门。青瑶乃下一任守脉人，切记护其周全。锁龙沟刚在陈凡脑中浮现，罗盘突然剧烈震动，指针精准指向镇外西北方，正是锁龙沟方向。此时苏清瑶赶来，递过爷爷遗留的手帕，上面绣着与罗盘一致的图案。手帕接触罗盘，瞬间微光交织，所有线索至此聚合。爷爷的日记、苏清瑶的手脉印、手帕图案、罗盘指向，均指向锁龙沟。而张老头背后的黑衣人暗示这并非孤立事件。陈凡明确预感，爷爷留下的不仅是罗盘，更是守护龙脉的使命。锁龙沟便是下一个关键节点。欲知后事如何，且听下回分解。